鸡心是我家的强项，来试吃给大家看。很屌，很厉害。它在鸡心的处理上，通常会化开，化开的用意是为什么？鸡心它也像一个血液一直进去里面去做一个棒补的东西。如果你没有做切开，里面的血就会卡住，那你在吃的时候血腥味会非常重。所以它做这个切开的动作是让血腥味变不见，保留更原本的鸡心的东西。因为在我们家也会这样做这种方式去做处理鸡心，所以能做到这些是代表他对于这个细节，他不想让客人知道鸡的腥味跟血腥很厉害。而且再来是，因为鸡心要么煮得太干，要么没有熟，它那个适度是很适中，它在外面的表皮感是很有脆感，里面是很嫩，而且有很多汤汁。这份我给过。